民国104年双十国庆开幕表演，来自屏东雾台乡阿里部落近50位族人和大仁科技大学合作，共同展演卢凯连环乐舞。女性手持百合花，跳着传统舞蹈；男性奋力摆荡秋千，让秋千上的少女荡得越高，象征祝福越大。另外，卢凯族刺浮球的文化也在展演中呈现出来。将近10分钟的卢凯连环乐舞有200人共同演出，准备了3个多月。除了部落族人之外，其他族群和非原住民籍的学生人数更是超过一半。阿里部落的达里亚莱莱表示，希望透过展演祝福台湾可以不分党派、不分族群，和平共存在这块土地上。原住民是中华民国在台湾的主体性，我们必须要强调的就是，我们在这块宝岛，我们要彰显我们原住民的文化之美。透过这样，其实我们并不是这个族群的问题，而是我们整个台湾的认同的问题，我们应该团结一致。原住民族在过去时常受邀在中华民国国庆日这天唱国歌或是乐舞展演，但也遭受外界批评，认为原住民族身为台湾的主人，在国家政策中却是受到欺压且被边缘化的族群。被问及是什么原因答应受邀展演，达利亚莱莱认为，既然是台湾的主人，就应该要有包容性。我们只有国家的认同，这块土地的认同，我们才有办法立足台湾。我们要强调的是族群融合，这部门不容抹灭的一个事实。我们在这边共同生存了400年，虽然我们一直强调我们是台湾的主人，但是我相信我们的台湾的主人，53万个我们台湾原住民是非常的这个有包容性的，我们是热爱跟我们在一起的。阿里部落达里亚莱莱表示，不同族群和平相处、尊重才是国家稳健发展的关键。希望借着卢凯连环乐舞，想要传达的精神，祝福台湾这块土地上的每一个人。记者亚莫大哥城市采访报道。